折桂令九日，元张可久。对青山强整乌纱，归雁横秋倦客思家。翠袖殷勤金杯错落，玉手琵琶。人老去西风白发，蝶愁来明日黄花。回首天涯，一抹斜阳，数点寒鸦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面对着青山勉强整理头上的乌纱，归雁横越秋空，困倦游子思念故乡，亦翠袖殷勤劝酒，金杯错落频举，玉手弹奏琵琶。西风萧萧，人已衰老，满头白发。玉蝶愁飞，明日黄花。回头看茫茫天涯，只见一抹斜阳，几只远飞的寒鸦。